各位朋友好，这里是小民之心新闻点评。今天是11月28号。这次的台湾总统大选受到了国际社会的高度关注，除了执政的民进党候选人赖清德和萧美琴正式参选，在野的民众党柯文哲、吴新颖以及国民党的侯友宜、赵少康也正式投入这场总统角逐。之前喧闹了很久的蓝白河已经彻底失败，在野的势力被分成了两个部分，这个局势明显的有利于执政的民进党，而不利于国民党。当然，这个局势更是让海峡对岸的中共当局感到了焦虑。对于民进党执政，习近平当局早已愤恨不已，如果未来四年乃至八年民进党还继续执政，习近平当局会无比的难堪和恐慌。实际上，长时间以来，一直有一股力量在推动在野各方的整合，也就是推动所谓的蓝白河，来迫使民进党下台。蓝色代表了国民党，白色代表着民众党。假如在野的各方得到整合，确实有机会将民进党赶下台。值得一提的是，就在旧金山习近平和拜登会面的几个小时之前，蓝白河突然传出重大进展。在国民党前主席马英九的办公室，蓝白双方达成了六项协议，确定蓝白合作，共同推出一组总统候选人。这个时间点很值得注意，这显然不是巧合，而是有意为之。对于即将和拜登举行会谈的习近平来说，在台湾议题上无形中多了一个筹码。就像中共当局一直宣称的那样，台湾问题始终是中美关系中最重要最敏感的问题，每一次中美峰会，台湾问题都是双方必谈的话题。国民党公开接受所谓的九二共识，蓝白合作也就意味着除了民进党，台湾其他的政治力量都在靠拢大陆。只要美国不再支持民进党，台湾的局势就可能按照他习近平的设想去发展。从相关的报道来看，这次拜习会双方深入地谈论了台湾问题，甚至可以说这次会面谈论的主要议题就是台湾问题。至于打击非法药物的制造和贩运、人工智能安全乃至恢复军事接触这类事项，对于习近平来说完全无足轻重。这些话题只不过是和美国进行讨价还价的筹码。习近平告诉拜登，台湾是美中关系当中最大最具潜在危险的问题，美方应该将不支持台独的表态体现在具体行动上，停止武装台湾，支持中国和平统一。中国终将统一，也必然统一。习近平在会谈中表示，他更倾向和平统一，同时他不认为这样的争端可以无限期延搁，在某些时候需要全面的解决问题。非同寻常的是，在这次谈话中，针对美方有关中共计划于2027年或者2035年对台湾采取军事行动的说法，习近平表示根本就没有这样的计划。显然，习近平的话自相矛盾，一方面他表示到时候必须统一台湾，另一方面却表示不会对台湾采取军事行动，这难道是想让拜登相信他能够用和平手段拿下台湾？难道台湾会主动的接受被中共统一吗？大家都知道，中共军方每年都进行多次直接针对台湾的大型军事演习，在共军唯一的陆军联合作战试验场朱日和训练基地，甚至还专门修建了仿台湾总统府和外交部大楼等标志性建筑。可以说，习近平想拿下台湾的野心
已经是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习近平向拜登表示，没有武力攻打台湾的计划，无非是想让美国停止武装台湾，也就是停止支持民进党政府。只是，习近平的这些鬼话，怕是三岁的孩子也不会相信。就在习近平和拜登会面的第二天，美国防长明确表示，美国将加快向台湾交付武器的速度，并依据台湾关系法采取必要的措施，帮助台湾获取自卫的能力。有报道说，自今年8月起，就不再有美军的包机深夜抵达台湾，运送便携式防空导弹等军备。最新一波军援包括8万套美军现役的单兵装备和1000挺机枪。在大选之年，美国的这些行动客观上就是对民进党政府的强力支持。蓝白达成合作意向，在岛内外引起了巨大的震动。按照这个趋势，台湾的选情可能会出现重大转折，形势将明显的不利于民进党。在蓝白达成合作意向的第二天，北京日报发表文章，台独金孙的大麻烦开始了，谈到蓝白河掩饰不住得意的神态，认为已经具备了逆转选情、下架民进党的基础。只是曾经让某些人感到兴奋的蓝白河很快便遭到了挫败。其实两个人绑在一起跑步，那是娱乐项目而不是竞赛项目，两个人绑在一起跑步的难度要远远大于个人独自跑步。蓝白河的失败并不令人意外，毕竟国民党和民众党原本就存在着巨大的不同，一些方面甚至是尖锐对立。重要的是，双方根本就没有诚心进行合作，而是各有算计，各不相让。说来，民众党的柯文哲没有强大的组织，没有足够的经费，柯文哲唯一拥有的就是他的那一点独特的个人魅力。如果他柯文哲选择做国民党候选人侯友宜的陪衬，那便失去了他唯一的资本，等于失去了一切。正是由于柯文哲没有强大的组织，没有足够的经费，柯文哲才没有本钱，没有资格做出重大让步。柯文哲如果成为国民党候选人的陪衬，可能会重创他的支持度，让很多人对他失去了信心。其实民调显示，无论是柯侯配还是侯柯配，都可能赢过民进党。既然如此，那么就没有必要坚持以侯为正，以柯为辅。如果国民党真的想让民进党下台，那么就应该主动的礼让柯文哲，而不是算计柯文哲，损人利己。而且国民党有本钱，有资格做出让步。民众党实力当然无法和国民党相比，这是人人都知道的事实。双方不是通过政治决断，而是想通过民调来决定两党的合作方式，根本就是在掩耳盗铃，自欺欺人。可以对比的是，上个世纪90年代的日本政坛，已经连续执政近40年的自民党失去了议会的多数席位，被迫下台。此后出现了一个由多个政党组成的联合政府。日本自民党为了重新执政，和长期的政治对头社会党进行勾结，并推举社会党党首村山出任首相。当时自民党尽管失去了议会的多数席位，但实力还是远远超过社会党。自民党正是通过礼让社会党，让出首相的宝座，才达成了双方的合作，自民党也得以再次成为执政党，由此并挽救了自民党的士气。显然国民党的领导人缺乏足够的政治魄力，关键时刻患得患失，因小失大。当然国民党和民众党能否合作成功，
可能还不完全取决于他们自己，或许还要受制于强大的外部力量。关键的是，恐怕有人在骨子里不信任柯文哲，不能接受柯文哲成为总统。他们只是想通过某些手段迫使柯文哲就范，为国民党做陪衬。在国民党和民众党的折冲尊祖当中，国民党或许得到了中共当局的加持，却遭到了美国方面的棒喝。事实上，在蓝白双方达成合作意向之后，美国方面立刻就表示了关切，并询问当时的各方背后是否有中共的介入。而且美国总统拜登表示，他在和习近平的会谈中明确警告习近平不要干涉台湾的总统大选。最终国民党不愿礼让柯文哲，而柯文哲也不肯就范，蓝白河不仅完全落空，而且开始相互攻击，甚至相互辱骂。可以想见，国民党不能拉拢民众党，就势必要同时面对民进党、民众党这两个对手，那胜选的可能性将大大缩小。对于台湾目前的选举事态，中共当局明显的十分焦虑。民进党现在是执政党，掌握着行政资源，在选战中占有明显的优势，并有很大的可能会继续执政。而民进党推出的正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萧美琴遭到了中共当局的极端仇视，赖清德被指控是分裂分子，萧美琴是反华分子，其中萧美琴更是首个被中央台办两次点名而且被加码制裁的所谓台独顽固分子。在赖清德宣布将与萧美琴搭档参选之后，中共当局就立刻开始了对他们的诋毁和污蔑，将其称之为双毒组合，毒上加毒，并公然以台湾老百姓的身家性命相威胁。上海台办的官员居然叫嚣，谁上台大陆都可以应对，但主张台独的赖清德上台可能更有利于国家加快统一。中共央视日月谈天发表文章，毒 plus 赖萧沛加倍祸民卖台，贻害无穷，宣称赖萧沛这样的双份毒药只会背弃台湾民众的期盼，卖台利益，毒害和平，将台湾社会推入万劫不复。香港01也发表文章，赖萧沛出笼，赖清德的最好决定，台海和平的最大风险，认为他们一定会在台湾政治及社会生活的方方面面加紧去中国化，进一步向实质台独迈进，甚至会扩大引入美国驻军，并通过扩大军购以及武器研发升级、兵役法改革等以武拒统。其实赖清德本人也并不掩饰他自己的政治主张和立场，他明确表示民进党有责任让国家不走回头路，不锁进一个中国，在民主道路上持续壮大。不难想象，如果民进党继续执政，他们肯定会继续拓展台湾的国际空间，争取更大的国际支持，强化武备，全力阻止中共的军事占领。值得一提的是，在蓝白河破裂之后，中共的国台办表示，当前台湾正面临着和平与战争、繁荣与衰退两条道路、两种前景的选择，希望广大台湾同胞在关键时刻做出正确选择，这明显是在威胁台湾民众要顺从中共的意图，否则就可能面临战争，失去身家性命。其实只要习近平不放弃占领台湾的野心，台湾就根本不可能有真正的和平。民调结果显示，超过90%的台湾民众支持维持台海现状，也就是维持两岸分立的现状，而支持尽快统一的
这个比例几乎是零。对于台湾人来说，不接受中共的统一，在这一点上是绝对一致的。他们的分歧只在于采取什么样的策略来确保台湾不被中共统一。以往，台湾避免中共当局武力犯台的主要策略，即所谓军事上不能让中共太乐观，政治上不能让中共太悲观，只是这个策略已经越来越无法持续维持了。中共当局在军事上是否乐观姑且不论，但是他们在政治上完全悲观已经是一个事实。只要对台湾的现实还有基本的了解，就应该知道中共想和平拿下台湾已经完全没有可能。这并不是民进党的问题，而是整个台湾民众的选择。毕竟 90% 以上的台湾民众主张维持分治的现状，不接受中共的统一，没有任何人能够改变这个现实。如果习近平不放弃他拿下台湾的野心，武力攻占台湾便是他唯一的选择。习近平当局一旦决定要统一台湾，无论是民进党执政还是国民党执政，他都会军事占领台湾，将台湾民众置于中共的枪口之下。就像当年国共北平谈判达成协议，共军要渡江，达不成协议，共军也要渡江。对于台湾的执政者来说，无非是选择抵抗还是投降。当然，习近平在发动战争之前，他还是会宣称要争取和平统一台湾。不少人认为，俄国发动乌克兰战争的教训，足以让习近平对台海战争望而生畏，不敢轻易对台湾动武。只是习近平未必会像人们想象的那么理性。不久前，中共的军委副主席张又侠访问莫斯科，当面称赞普京，面对国际风云变幻，您领导的俄罗斯有力地应对各种风险挑战，事实证明任何困难都压不倒您和俄罗斯，中方对此表示钦佩。张又侠的这个说法无疑代表了中共当局的立场，代表了习近平的立场。面对西方的围堵和封锁，面对战争可能的后果，习近平当局根本就不在意。毕竟中国的经济实力要远远超过俄国，如果他们认为任何困难都压不倒普京和俄罗斯，又怎么会压倒他习近平和中共呢？最近这几年，为了防范中共的威胁，美国方面一直在全方位的强化对中共的限制和围堵，强化对台湾的支持。习近平当局对此极为恼怒，几乎中断了和美国高层的接触。而习近平这次前往旧金山出席 APEC 峰会，并和拜登会面，不少人认为习近平是为了缓解国内的经济压力才决定和拜登会谈，试图让美国放松对中国经济的限制，这恐怕误读了习近平。其实近几年的事实已经充分证明，习近平并不在意经济问题，甚至为了实现他的政治目标完全可以牺牲经济。况且美国对中国产品的关税措施，对高科技产品的限制，以及产业链的转移，中美双方已经进行了很长时间的磋商和谈判，却毫无进展，根本就不可能通过一次元首峰会得到解决。中共当局一再宣称台湾问题是中国核心利益中的核心，是中美关系政治基础中的基础，是中美关系第一条不可逾越的红线。这也就意味着台海一旦出现重大变故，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将不复存在，中美关系就会发生颠覆性的变化。即使双方已经达成什么经济协议，即使双方实现了军方的沟通，也会彻底失效。台湾因素
无疑是中美关系中最关键的变量。而这次台湾大选的结果注定会影响美国与中国在台湾问题上的紧张平衡。习近平开启他六年以来的首次美国之行，前往旧金山和拜登会面，恐怕只是为了即将到来的台湾大选，试图通过各种勾兑让美国不要支持民进党继续执政，帮助中共实现所谓的和平统一。这一次如果民进党获得大选胜利，则意味着民进党在台湾的主导地位已经难以动摇，而国民党将会彻底被边缘化。这也就意味着中共当局对台湾基本上失去了影响力，试图不战而屈人之兵的梦想也就会彻底破灭。不能不说，台湾的这次大选极为特殊，也极为关键。它不仅决定了未来台湾的走向，在很大程度上也决定习近平的第三个任期能否顺利，能否在台湾问题上有所作为。关键是时间并不在中共这一边，台湾已经得到了越来越多的国际支持，今后还将会获得更多的更强大的国际支持，台湾只会越走越远。这也正是习近平当局感到焦虑和愤怒的重要原因。习近平根本不会容忍一个民主自由的台湾长期存在。尤其重要的是，未来四年将完全覆盖习近平的第三个任期所余下的全部时间。习近平无疑想终身执政，但是他并不能够确定他还会有第四个、第五个任期。这第三个任期特别需要他有所作为。无论如何，如果他还一事无成，终身执政的企图就会遭到越来越大的阻力。如果习近平不彻底放弃占领台湾的野心，未来这些年无疑将是台湾最危险的时刻。需要强调的是，这和台湾的执政党没有任何关系，无论是谁执政，都必须面对台湾可能被中共军事占领的现实。欢迎朋友们到小民之心网站图书栏目购买毛泽东36计电子版。本书阐释了这位阴谋大师一生中最为重要的一些计谋。本期内容的文字稿将上传到小民之心网站，请各位前来浏览注册。谢谢朋友们的支持，再见。